谈到赵又廷和仔仔周渝民之间不和的传言啊，才刚刚落幕，现在两个人又先后替同一家超商拍广告。不同的是，仔仔担任的是新一季的关东煮的代言人，而拍片的现场的时候，可能因为太早了关系，让仔仔一度是晃神扁嘴。仔仔周渝民拍广告吸睛，巧的是和赵又廷一前一后接下同一个超商的广告代言。不拿咖啡，仔仔端起暖乎乎的关东煮，和女主角上演冬季恋歌超商版。只不过这回可能是太早起了，仔仔又是憋嘴又是晃神。哎呦，你还有三块。好，来，没关系，好，再慢，再演。好在好在，仔仔可是很敬业呢。没多久，瞌睡虫立刻赶走，摆出杀死人的微笑，和女主角边吃边拍，越拍越开心。几秒钟的广告，仔仔从早拍到晚，两种版本还没播出就已经话题性十足。